专注于带来潜力球员的第一手信息。大家好，我是 Terry。 今天据著名体育媒体人透露， NBA 名宿大鲨鱼奥尼尔的大儿子史尔夫·奥尼尔和 G 联盟点燃队刚刚签下一纸合约，虽然具体金额没有公布，但应该年薪为六位数。史尔夫·奥尼尔在刚刚结束的夏季联赛代表湖人队出战了六场比赛，场均可以拿到 4.8 分 4.8 篮板，投篮命中率为 44.4%， 还在比赛中上演过精彩的暴扣，展现出了他的运动能力。虽然对于一位曾经做过心脏手术的球员来说，这种表现已经难以想象，但篮球场就像战场一样，永远是拿实力说话的，任何事情不能当作借口，所以史瑞夫的这种数据没能为其赢得一纸 NBA 合同。不过相较于只是加盟 NBA 球队下属 G 联盟球队，能加盟点燃队看起来是他可以做的最好的选择。毕竟作为 NBA 官方的新秀培育计划项目，点燃队不隶属于任何一支 NBA 球队，他们的薪水更优，除了可以为顶级天赋的高中生球员提供超过50万甚至近100万美金的年薪，还可以为其他球员提供价值125,000美元的精选合同。而其他发展联盟球队的平均薪水则比较低，例如去年闪电侠韦德之子 Zion Wade 靠着关系加盟犹他爵士队旗下发展联盟球队盐湖城星光队，底薪就仅有37,000美金一年。当然他的表现也不怎么样，上赛季场均只有 1.8 分 2.5 篮板的数据，现在已经几乎消失在了人们的视野中。其次，相对来说，作为一个有大学打球和 NBA 球队试训经验的球员，史瑞夫比起同队那些高中直升上来的选手有着更好的比赛理解能力，而且点燃队的阵容名单也更加的稳定。下赛季他将会与天才跳级生 Scoot Henderson 和今年退出选秀的加拿大组织前锋 Leonard Miller 并肩作战，但大多数人还是不看好史瑞夫未来的篮球前景，冲击 NBA 对于他来说似乎仍然非常遥远。毕竟曾做过恢复期较长的大手术，身体元气大伤，同时大学期间只打过37场比赛，场均仅能得到 2.6 分3篮板的数据。这位在伤前的高四赛季场均可以轰下 27.6 分 17.3 篮板，拥有6尺10寸完美身材和肌肉比例的四星高中生，没有希望成为近几年最强的新二代，但很可惜因为伤病，在过去的几个大学赛季相比起同届的好手已经掉队了。现在看起来，未来最有可能挑战最强新二代的球员还是 Boozer 兄弟中的 Cam Boozer。 Boozer 兄弟刚刚率队在 Nike EYBL Peach Gym 赢得分组冠军，老大 Cam Boozer 可以排在2025届全美第一，至于老二 Kaden Boozer 也能排在2025届全美第24位。而高三赛季场均可以缴出 8.8 分 3.3 篮板 2.8 助攻 1.9 封盖的 Bron James 今年夏天也进步了，他高四赛季和大学赛季的表现也同样值得期待。兄弟们，这是本期视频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